大家好，我们是第五组，我们要介绍的是动物咖啡厅。以下的是我们的组员。第一个，我们要介绍什么是动物咖啡厅呢？动物咖啡厅是近年来受到欢迎的以宠物动物为主题的咖啡厅及餐厅。除了常见的狗与猫等等动物之外呢，最近还有许多餐厅以野生动物为主题。日本跟韩国也有许多店家以猫头鹰、水獭、刺猬等等的动物，台湾当然也不例外，陆续出现饲养浣熊、刺猬、小鳄鱼等等动物的餐厅及咖啡厅。那为什么动物咖啡厅会这么让消费者喜欢呢？这种近距离欣赏与他们互动，而且不用付出那么多成本的餐厅的运作方式，让许多消费者非常的喜欢。那么让消费者与动物们互动，也不用付出许多的成本，而且也不用自己饲养，也有许多疗愈的功能。那第二个我们要说到的是动物咖啡厅的起源。最早动物咖啡厅呢是起源于1998年台北的猫花园这个餐厅，它以咖啡厅的形式创造出供客人赏猫的空间，跟我们上面说的一样，消费者不用花费大量金钱及时间，也能亲近动物。当这个概念传到日本后，知名度也越来越高，受到许多顾客的欢迎。因为日本国土面积小，人口较多，通常住在公寓内，许多公寓不能养动物。那这个样子的，像是猫咪咖啡馆这种形式的产业呢，又让许多喜欢猫的年轻上班族缓解他们工作的压力和娱乐。当这个猫咪咖啡馆，受到许多人喜爱之后呢，也让许多餐厅也开始有更多动物的为主题。那猫咪咖啡概念这种原型呢，可以看到1984年到1989年的日本漫画家小林诚的连载漫画《猫咪也疯狂》这部漫画。然后第三个呢是经营动物咖啡厅考虑的四个面向。我们这个四个面向呢是以动物为出发点。第一个呢需要有基本的需求，例如休息、活动空间、散步，能够远离它的恐惧的东西等等的。但在宠物咖啡厅中，有许多客人的进进出出，会打断动物们的休息。第二个呢是环境管理，能在店内的宠物与客人之间设置许多防治干扰的设施，但如果太多限制了他们的活动范围，可能会造成长时间关笼的，会有违动物福利。第三个呢是生活压力，可能造成的原因有主人的太过于忙碌，及店里面客人跟客人的狗的进出，声响啊，吠叫跟争吵等等的，都会造成他的压力。长期处于这种环境下呢，可能会出现行为的问题或是健康的问题。第四个呢是身体健康及行为问题。对身体有状况的狗来说，可能会很难适应这种形式。例如，老犬可能会对环境的变化需要有更长的适应时间。那么，
病犬呢，可能会有身体的不适，但又要忍受外面的喧扰。行为问题犬只更不用说，更可能会有许多的状况让它没办法适应这种形式的咖啡厅。大家好，那我现在要介绍动物咖啡厅的争议。下一页。那曾经有一间宠物咖啡厅，就是以浣熊为卖点，然后吸引客人上门，然后就有客人跟离职的员工爆料，他们那一间的咖啡店老板拿球拍殴打和指使牧羊犬去驱赶及咬浣熊这些残忍的行为，然后就引发了大众抨击。那事件后，咖啡厅老板也有发出抱歉的声明，然后这些浣熊目前已经被台北市的动保处收留照顾。那老板表示，这一切都是因为他没有饲养浣熊的经验，然后不熟悉浣熊的习性而造成的误会，然后就便表示说未来不会再饲养浣熊。那其实不熟悉浣熊的习性，或许只是老板想要脱罪，然后搪塞之词而已。那这些也点出饲养特殊宠物问题的症结点。那老板对浣熊的虐待，除了这些被揭露的残忍行为，就是像殴打浣熊，然后放任狗追咬浣熊。那事实上，将身为野生动物的浣熊收纳进小小咖啡店里面，也是一件非常残忍的虐待行为。下一页。那就是被虚构的美好浣熊是人类一厢情愿的想象。那其实我们人类常常以自己的错误观点去对待动物，然后用错误的认识，却愈有可能以错误的方式对待。那现实中，我们认为浣熊在宠物餐厅的地板上行走，被人抱在怀里，在餐桌上讨食物的这些行为，都是很正常的行为，然后都是一只表现良好的可爱浣熊应该做的事情。但是这些认知都是错的，因为正常浣熊不会做出这些事情。下一页。那爱它就要爱它的全部，包括它是一只野生动物。那在这次事件中，宠物咖啡厅的老板对浣熊的残忍行为是大家都知道的事情。但会不会其他宠物咖啡厅或者是其他特殊宠物饲主，虽然对他的宠物看似很用心、很美好，但是这些动物依然受折磨呢？那毕竟一般住宅或是商家环境，不论再怎么改善，那依然都比不上动物园，更不用比拟就是它野外栖地。那如果是真心爱它、了解它的话，就会知道浣熊其实它长相啊虽然很可爱、很讨喜，但是它依然是一只野生动物，所以让它继续在野外生活才是对它最好的选择。然后现在要讲的是动物咖啡厅和动物展演法的议题。下一页。有关动物展演有以下几个定义和规范。第一个就是在公共场所或是公众出入的场所进行的。然后第二点就是任何人不得以动物进行展演。如果有申请的话，就不在这个限制范围内。如果违反以上两点的话，会被罚以新台币5万元以上25万元以下的罚款。而且以上的这些动物将会被主管机关没入。下一页。然后有一个词叫做免经许可之动物展演类型、条件、方式或场所。那符合这个条件的就是下面第一点是与宠物互动的时候不收费，就符合所谓的非盈利性，例如不用额外付费就可以抚摸动物。然后第二点就是宠物咖啡厅均不收费，也就是说
它符合非盈利性之外，所提供的餐饮也都不需要收费。然后第三个就是自己养的宠物，就是刚好也在店里，但不是以那个为招揽客人的目标。然后第四点，非盈利性的话，可以思考的是，如果和宠物互动需要低消的话，那这样是否是属于非盈利性的情形？在这个词在法律上目前还是有一些模糊空间，没有这么明显的。那另外一种可以适用的条文有一个是第6条第3款，住宿或餐饮营业场所内所进行的动物展演。它同时规定，如果有设置独立区域供动物展演，或是有常态性进行动物展演的话，应该要提出申请。以上是对动物展演行为的几个法律规范。好，那我现在这边要讲的是疗愈还是自私这个议题嘛。好，下一页。去动物咖啡厅的目的为何？那从这个图表中，我们可以看到，它是以50% 跟50%，就是有分成了解和我们截然不同的另一个生命主体，以及满足被疗愈的心情。我觉得以这个表来看的话，我觉得这样还是蛮合理的啦。因为我觉得，毕竟这终究是商业行为啊，就是以现实的层面来说，商业行为终究是会大于教育行为。但是我觉得这也是不可避免的事情啊，因为像这边上面所提到的那个进化过的存在，就是我在网上查到的相关词汇是像所谓的刺猬啊、小鳄鱼啊这种理论上比较具有野性的动物啦，就是你所看到它的可能就只是它那种小一只啊，小时候比较没有野性的模样，但是这不是那只动物的全貌，就是这应该是所谓进化过的定义了。我是觉得说让大家更了解这些小动物没有什么比较不好的地方，但是我觉得像这种东西主要应该是以教育为目的，而不是说就是这样有点自私啊。就是如果一个人都是想就是那种被疗愈的心情，然后一直去所谓的动物咖啡厅里面去看一些小鳄鱼、小刺猬的话，我觉得这样会让别人有一种误解，然后可能会导致大家想要说去养啊，还是像小朋友不懂事，大家想要养还是什么带回家养一养，结果会发生很多弃养的状态出现，因为他们根本不清楚这个动物我们所看见的跟它实质上会发生的事情，它就是它的野性啊，还有一些它可能日常生活的像一些什么生病疾病，我们看到的都只是它比较好的一面，所以我觉得动物咖啡厅还是比较希望是以教育为优先啊，就是以这个性质让大家去了解说啊，这个动物是平常真实的状况是怎么样啊，而不是只是让大家去看到那些动物比较好的一面。好，麻烦下一页，谢谢。那这边要讲到是改正我们的心态，就像我刚刚所说的，就是其实人也是，大家也是商业行为嘛，每个人有每个人不得已的地方嘛。但是我还是想说，如果可以的话，还是请放过那些所谓的小鳄鱼、刺猬，还有那种什么浣熊那些动物，如果就是以现实层面来说，如果是狗狗、猫猫的话。我说实在，可能是比较可以被接受的，毕竟已经是跟人类很长时间一起居住的动物了，就是跟那些浣熊还有什么鳄鱼、刺猬那些不太一样，所以还是麻烦请那些商家放过那些可怜的动物吧，就是他们天性不是如此，还要被大家这样搞，我觉得对他们来说也是一个不太好的行为啊。然后，对啊，它主要还是要照顾一下这些动物，并不是说啊把它们通通都放到野外啊，让他们，因为现在环境也比较不一样了。如果要设立动保园区，感觉也不太是比较合理的选择，因为毕竟还是会有商业的考量。
但是只求可以给他们一个正常的环境，不要再让他们因为人类的自私而侵扰他们的环境。对，就是减少他们的所谓的商业行为。那下一章，然后这是我们的报告。那谢谢教授的聆听，那我们就到这边了，谢谢。